年，希望中文学校已经成立15周年了，同时呢，也是希望中文学校妈妈舞蹈团成立10周年的日子。中文学校就像一个大家庭，让我们一起来分享生活的酸甜苦辣，同时呢，也让我们一起来憧憬、向往未来。Tonight we're celebrating the 15th anniversary of the Hope Chinese School and the 10th anniversary of the Hope Chinese School Mothers Dance Group. To commemorate these anniversaries, we will now hear a poetry recitation titled Let the Dream Fly. 现在请欣赏诗朗诵《放飞梦想》。伴着朗朗的书声，我走进中文学校的课堂。今天，我将带着学生追溯黄河，畅游长江。踏着欢快的舞曲，我走进舞蹈课的练功房。今天，我们将随着老师漫舞塞北，梦回敦煌。每到周末在这里相聚，我们把中文学校的铃声敲响，不同的肤色，不同的母语，我们用中文朗读歌唱。我们是志同道合的朋友，老师、义工、理事，怀着同样的热情，为了共同的理想，要把中华文化的薪火传播在异国他乡。我们是情投意合的姐妹，电脑工程师、家庭主妇、三个孩子的妈妈，怀着同样的痴迷，为了同样的渴望，要让黄土高坡的翩翩舞姿展现在远离他乡的土地上。我们也许从未教过中文，于是边教边学，和学生们一起成长。我们并不是专业演员，可是我们在舞蹈中找到了自己，找到了梦想。记得第一次讲课，我站到了讲台上，看着一排排的学生，心里真有些紧张。但是从学生的眼睛里，我看到了信任的目光，那是无形的鼓舞，给了我极大的力量。我满怀信心，声音是那么的洪亮。记得第一次演出，我出现在了舞台上，面对黑压压的观众，我的确有些心慌，可是我的舞姿竟是那么的优雅，那么的奔放，迎着扑面而来的掌声，我的心醉了，眼前展开了新的生活篇章。15年了，希望中文学校北围校区春风化雨，教书育人，一批又一批优秀的学生从这里把中文带向四面八方。10年了，北围妈妈舞蹈团心血点点，勤学苦练，一个又一个优美的作品展现在大华府地区的舞台上。一年又一年，寒来暑往，一年又一年，我们满怀希望。
那天我接到一个电话，那是希望中文学校以前的一个学生，说有好消息给我讲。他说随着中国的飞速发展，他就职的公司正在开拓中国市场。他特意谢谢我曾经教过他中文。他半开玩笑地说，他的中文在公司里很吃香。这也许是一通不经意的电话，但我的心里却禁不住涌起一股热浪。我看到了风中吹散的蒲公英，我闻到了桃李花开的芬芳。那天我的一个同事夸我，他说看了你们的演出，你的舞跳得真棒。以前听说你要学舞蹈，我还真有点不敢想象，没想到几年下来你的步履轻盈了，身材苗条了，在台上的一招一式还真是个舞蹈演员的模样。我笑了，笑的是那样的淋漓欢畅。忘不了和姐妹们一起练舞的日子，那是怎样的挥汗如雨，又是怎样的气质昂扬。更忘不了每一次和姐妹们去参加演出，都像是过节，都载回满车的喜悦，让我们心花怒放。15年了，希望中文学校北围校区。10年了，北围妈妈舞蹈团。我们奉献，培育出桃李芬芳。我们憧憬，描绘着五彩春光。我们一起放飞梦想。